生命电视，让佛法环绕全世界。接下来请收看佛学问答。哇，最近 FB 上面有很多佛系的图制造图，那里面有很多佛系大学生，比如说是也不去早八不去上课，然后呢也不读书，然后也不出寝室，然后觉得时间到了我自然就会过关了，就会考上了。那还有很多比如说佛系赚钱法，他觉得你也不用积极的去做什么广告，也不用去公司努力，你只要在家里随缘度日，时间到了你自然就会发大财。那这个到底是不是真正佛认为很不错的这个佛系的想法呢？那当然不是啦，这个我们不承认有这种思维啦。就佛教讲的是叫做随缘，是指的说敬奋，一定要有个敬奋做前提的，没有那个只是随缘，那根本这些随缘都是把它当作懒惰看，或者不努力看。佛系大概都指的是说，它明显的有一个世俗目的啊，然后呢，说不定无论是作为一个什么赚钱的目的，或者是作为一个技能的目的，或者是考试成功的目的啊，这样子目的。但这些目的呢，都反其道而行的是，你可以不努力，你可以随缘，你可以摆烂，然后呢，好像最后就达到这个目的。大概所谓的佛系在玩弄的这种调侃的态度啊，这是非常的不恰当，而且也对传统的这种哲学思维也好，或者是包括佛教讲的这种随缘概念呢，有一种很大的扭曲。我们一般来讲把随缘当作是不努力啊，或者随缘呢不要建立目标啊，这样那些佛系的内容大概就是这两个核心啊，不建立目标或者假想着有目标，然后呢不用努力，那我就完成了哦，是这样。那我说佛教讲的是因果。那因为是因果，怎么可能不努力你会得到你要的东西呢？所以只要这个原则抓住了，所有这一类的说法呢通通是不对的。啊，说那到底这是什么产生，或者是说这个是错在哪里？我想错在因果上，错在错解这个所谓的随缘上。我还是再说一遍，所谓的随缘是指的尽奋而随缘，是指的你已经努力了，你该做的努力都努力了，但是呢确实有一些是你不能确定保证的内容。我想在我们具体的生活当中是这样啊，谈恋爱你把所有你能做的事情就做了，做生意你把所有你能讲的事情都讲了，考试你把该读的书你都读了，但两个人考试一样的努力，一样在那里 K 书，结果还是不一样啊，啊、哦，那你觉得你把你自己已经都准备好了，但是对方还是不接受你啊，啊、哦，那努力的竞选或者努力的去做生意，但是钱还是没赚到啊，这种就是这个时候我们就告诉你说啊，那有你不是你自己能努力就能完成的事情，好、哦，你比如说我要坐高铁，到高雄。从台北到高雄，那决定是固定时间是几分到几分到的嘛？哇，那天地震，那他为了安全，他一定是 delay 一下子。那这些你能够说你没有努力吗？没有啊。你能够说是因为你坐那班车你错误吗？当然不是。这个时候你不用自责，你也不用懊恼，啊，别人也不应该对这个事情太过于嘲弄。那啊，那叫做随缘。所以说是这种意思的。但是那个现在讲的那些。
我想是应该是从对岸传过来的啦，啊，这种所谓的佛系概念呢，啊，它指的是不用努力啊，然后呢，自然就有这个得结果了。你注意看这些系统的内容，它其实都是很在意结果的，它只是告诉你啊，我不用按照常规的因果努力，那我就得到结果了。它在调侃，当然它不一定是冲着宗教而来。哦，但是他调侃的这种态度，用的语词呢，就变成的是，冲着这种佛教的用词而来。所以我作为一个出家人，我当然要解释一下说，说这完全是错解。那这种错解，如果我们作为一个出家人，我们不对社会做一个说明，特别是年轻人都有说明的话，好像这个佛教都是非常消极的、不努力的，而且不在意因果的。其实佛教最在意的就是因果。我想。这点要特别特别的注意，所以，我们不主张年轻人哦有这种思想，而且也不应该再用这种思想在那里扩张嘲笑，因为根据这个心灵法则啊，你虽然在嘲笑那件事，最后你会变成你所嘲笑的人的那个样子，因为那是你的心在那里转，你没事你在做这种事，没人惹你，那你觉得这样很好玩，其实在这你在散布一种错误的思想，这本身就有因果。啊，那是这绝对不是佛系的，这绝对是因果的，啊，这点我还是要告诉网络上面这些啊年轻朋友啦，啊，我知道你没有恶意，但是呢，你可能错解了所谓的佛教的讲的这种随缘，啊，这种观念，啊，这点大家还是多注意。那。如果我们不要当网络上的佛系的这种大学生或者年轻人或者社会人士，那在以法师的立场来看，我们怎么当一个真正佛系？如果是佛系这个词，它应该是很符合佛教的一个想法，然后在行于世间，然后可能完成任何我们想做的事情，我们用什么样的心态才是真正的佛系的好做法？因为所谓的佛系这两个字已经被恶用了，所以我就不打算再用佛系了。不过我应该在讲，就是说随缘这个做法，或者叫做佛教徒在一个正信的佛教概念底下，怎么面对现实生活或面对你的人生，我想这样更完整。也就是说，佛教弟子绝对不是没有人生目标，对于人生该一般性的人生理想或价值呢，毫不在意，或者这个，或者是说虽然在意，但是呢，不尽情的努力啊，不尽份的努力。我想，这首先要去除这个概念。但是呢，佛弟子对于找寻目标，他是有原则的，这点是真的。一般人找寻目标，无非就是什么名利财色啊，就这些嘛。这是讲白了，就是单纯考虑自己欲望的完成，多一点的话是理想的完成，就这两类。那么佛教呢，不排斥个人的欲望，那更支持所谓的理想。我想叫理想的话，是指的正面意义的、有公益性质的，这样我们才称它为理想。但也可以叫做自我意义的，但是呢，能够自我安顿。这也勉强可以叫做理想。我想理想定义是这样，比如说我的理想就是小确幸，做咖啡馆，对，泡美好的咖啡。我们这里就有一家年轻人，他说泡美好的咖啡，让美人的早上喝了这杯咖啡之后，感觉世界真美好。他的理想就是这样。那你觉得太小确幸了，或者是说，你读了大学，他也是大学生，你的大学毕业了，你就这样子。那我想现在人在流行的说理想没大小啊，理想没好坏，理想没有伟大跟卑微啊，这样子。如果你只要这样讲的话，我觉得也对，就个人立场是对的。但是你要知道，孙中山当时要是没有他的理想，我想大概现在我们还在留辫子啊。那如果当年的台湾的某些政治人物他没有对民主有理想，我想你现在还在戒严呢、啊。所以理想还是有差别的、哦。那佛教接受刚刚讲这种自我式的
啊，自我完成也自我小确幸的，啊，小小确定的幸福，这种小确幸，佛教尊重，啊，佛教尊重，但佛教要主张给年轻人主张的是，你活着有三大类的目标，第一类是你责任的完成跟面对，面对以及完成，你个人的特殊兴趣的达到完成，啊，这就是小确幸可以的。第三类，你的人际关系的完整的不遗憾的完成，这三个人际关系好多啊，朋友、夫妻、男女朋友、兄弟姐妹、爹娘，不遗憾的完成，所以你一定要爸生大病，你作为唯一家里的独子，你去搞你的小确幸，然后让爸爸去领这个社会救济。你说这叫做你的理想，我想就很难说得过去。所以理想绝对不是架构在唯一单独个人独立的唯一思维上。西方在某个意义上倾向这样，但也不至于那么断然的不考虑我这三大项意义。也就其中这只有一项齁，是全然是你自己的。有一项是一半你自己，啊，一半是不得已，比如说人际关系。爹娘不能换了，是不是这样子啊？夫妻当时结婚了有约定啊，现在夫妻感情不好了，两人都有责任啊，这不是我爽快我就要离婚，我就要搞婚外情啊，那这样约定还算什么意思？好，所以说人际的还有兄弟你不能选择啊，是不是这样子啊？啊，那我那还好啊，我去小确幸，你可以小确幸，你哥哥把你家产都花光了，看你还小确幸的起来吧，你会不会怨恼？所以那是你跟他的关系啊，所以说这是你能躲吗？躲不开，所以要认清啊，在讲求自我的时候，你有很多东西脱不了别人的关系啊。你出去外面，那个今天扫街的阿尚没来扫，你觉得你还小确幸的起来，到处踩了这狗屎，你觉得那就他的小确幸是今天去喝咖啡，啊，你的小不幸就是今天踩到狗屎，对不对？所以说年轻人不能太单纯的只在意自己，所以这就是说极端他人的，那就叫做，其实不叫极端，他就比较倾向他人叫做责任。但是你要注意，即便承担责任常常是很有重量的，有一点好像感觉啊不得已啊怎样啊，我要养爸我要养妈，其实他不全然是别人。当你在承担责任的时候，你接受了自己，你在承担责任的时候，你完美了你自己，你在承担责任的时候，你看清了你有多少的能力、耐力跟作为别人的善的小确幸来源。你泡一场好咖啡是你的责任，因为你在开店，你收了那个钱，你就得要精进你的咖啡的泡咖啡的能力。不是所谓的佛系，不要学泡咖啡，哪一天自然好咖啡就出现了，这就是佛系的理论嘛，这是很不恰当的。我知道大概是在开玩笑，但你玩笑开久就会像真。恩格斯不是讲黑格尔不是讲一句话吗？量变变质变嘛，对不对？谎话讲久变真话，那个脸消为脸固啊，你就消人，你还知呢？你要几天看不到的脸消微，那就是台湾话讲的规刚脸消微啊，这我后代几啊，就是安尼嘛，对啊，人看你就是脸消微的人，哦，当然现起码连脸消微买在赚钱啦，啊，都消微规堆，啊，边啊都有广告，还有 Google 也该做广告，安尼啦，但是这还是有因果的，你自己就自我迷惑嘛，所以说佛教讲不讲理想讲啊。我说过，在这三大项之内，你要走到平衡。我没有标准答案，但绝对有平衡。你一定保留了你自己的价值，所以我要完成我自己，但同时我也要在意我的责任。最后，我在意我的人际。这三大项是连到一块了，人际可能就加着责任，责任的完成可能就恰好是你的理想，也可能倒过来，理想跟责任是断然对立，也有可能。有些人想修行，或有些人想读艺术，他爹就是要他怎么样，我给你钱，我给你读大学，你非得给我做医生不可，
拿人家钱手短，吃人家饭嘴软，那结果你就得要怎么样？觉得你到底是责任呢，还是理想呢？啊，这个佛教没有说你一定要怎样，但是叫你妥适面对。这种妥适面对就不是随缘了，就不是你讲的不努力的随缘了。你应该去沟通，那你应该再次的理解你的理想是怎样。有的人冲得过，他在理想边；有的人冲不过，他可能在冲不过那个强大的责任，的墙。那你可能在责任边。那我个人感觉是，你对你自己要求多少？你对自己愿意承担多少？佛教主张，善的理想应该多冲撞，不必要的封闭责任。也就是说，爸爸或者爹娘并不完全可以因为他支付你成长的资金，而让你就无所考虑的可以放弃理想。佛教也不主张这样。所以我就说，这三大项在佛教来讲的话是独立看待的。你倾向哪一边？佛教的看法是，只要你有道理，不伤害别人，并且进行沟通，耐性的努力，乃至于短期之间的伤害，而在法律跟道德面，你没有极大的缺憾的话，你没有过度的缺憾的话，我觉得你都可以去冲撞啊。那么这就是所谓有理想。那既然有了理想了，有了方向，有人不叫理想了，就有了人生的方向了。那佛教就更主张为那个方向、为那个人生目标勇往直前，无所不用努力的去把它完成。那这怎么会是所谓的佛？现在讲的那种佛系呢？哦，这样就很明显了，一点都不佛系。是什么呢？是有理想、有目标，而且正常的努力。那么接下来就讲了，那到底什么会是一种理想？赚钱算不算一种理想？可以是了。但佛教会告诉你说，有一些理想是假象，不全然是理想。但只要你不害人，即便看起来是假象，那佛教也接受你的选择。你比如说这样啊，有人说那个山洞里头有金条，大家都知道早就搬光光了，还轮到你？但你就坚信那样，结果你就进去了，好不容易爬上那个山洞，结果累了半年，什么东西也没得到，那你至少你自己知道了。我曾经告诉过你的啊，你也自己完成了，那好歹你完成了这件事情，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我们佛教也会有所谓的什么样的理想才高，有这种观念，有，它不是断然都没有，不是的。但是呢，对于这种理想，我们不加注在别人身上，这点是真的。哦，了解意思吗？那如果说最后要让师父来建议说，那像佛教的理想对电联先生什么建议？哦，那我有365行通通可以做，只要有利益众生的想法，并且你愿意为他付出努力，然后你在努力的过程当中，你甘之如饴，不怨天尤人，努力到底，这三大项都具足，够了，那就是你的理想。当然有大有小了，出家也算一种。做政治人物也算一种，开一间站着喝的咖啡馆，啊，也可以是，你利益众生呢，你心中有一种利益他人的想法，然后你努力去学泡咖啡啊，然后你对于泡咖啡，然后呢曾经失败或赚不了钱这件事情，你甘之如饴，OK，你不要怪谁，你不要把叫你爸把房子给当了。然后为你的那个烂咖啡付出代价，那当然不行，这样，这你得自己负责，就这样，可以的。这样子的佛，这样子才叫做佛教主张的年轻人价值。还有就是现在很多佛学社的同学，他可能为了要办很多活动啊，然后吸引人家来啊。那他可能没有，他可能也没有那么多时间在佛法上好好精进很多。那这样到底会不会变成说你没有本了？然后你一直去找人家在做这些类似于接引的工作，然后呢，你的好像丢掉你的根本了？到底会不会有这个问题？但是如果你又这样标准的话，那好像也没有人，有没有学生有
说又基础很强，又要这样来拉同学来学，我好像蛮矛盾的。不会啦，其实是这样，不要用二分法就好，就是说它两者可以并进，那你就是自己依自己的能力，切割或者是说随缘做一下。你比如说，这次刚好有什么因缘，我可以请谁？那刚好是，刚好就有因缘嘛，将来不一定有这个因缘。好，那我就去请吧。哦，反正一年固定请几个演讲或者几个活动，那我就保持住就好了啊。那剩余时间呢？剩余时间就自己用功嘛。哦，是我想要这样子。那至于说到底几个啊？哦，会不会太劳累啊？哦，会不会因为做的过多了，自己用功没有？那这样的话，你看起来不像个佛教徒，哦，没有什么样子的道德感召能力，哦，比如说会被想成这样，其实不会的，因为你要知道，你只要存心发正的存心，就是说，我今天在社办里办，我不在社团里办这个演讲什么，我是为大家的呀。我是要让三宝隆盛，啊，我是要让大年轻人有机会呢听闻，演讲，那就是善心嘛，这本身就是智慧了。大乘的利他，看起来不是在那诵经，但他会开展智慧，消除业障。那就请问你，诵经要干什么？诵经无非就开展智慧，消除业障，增长慈悲嘛，对不对？而你做那个事也可以，你想想看，我正在做是为大众。为大众的减少贪嗔痴，为大众嘛，我自己劳心劳力乃至于出钱出力我都愿意去做，那这是什么意思啊？这就意味着我正在支撑的一个佛法的一个心，一个传递嘛，好，一个传递。那你看看起来好像牺牲我自己，或者我自己没修行，没有哦，你哪怕是读经诵经加念佛，无非想要达到的结果也就是为大众服务啊，无我为众嘛。当然，你在过程当中有可能也有点有我，比如说，我这活动我办的，啊，这是我要怎么样，啊，这我想大概不会那么严重，顶多就是有个价值理想，说，这个有缘嘛，我帮办一下，我让我们的这个医王社哈，不要，不要那个太沉闷啊，看看我们多捞几个社员，我想一定多少是这个态度的。这态度是无我的，哪怕是有我，哪怕是有执着，我刚刚说执着不是问题啊，是不是？我去办了，那没办人来，那我就认赔就好了嘛，那能怎样？是不是？那所以没问题，这样了解吗？当然呢，你说一直办，我想你也没有那个精力，哦，啊，也没一个观众来这么参加，也不太可能你会办个 over key 啊，哦，也不太可能 over key， 也不太可能。你只要在可容受的。大家的范围内，标准内，标准内，不要到标刚好标准。比如大家只容受一个学期三场，你就是两场，或顶多跟他一样三场，你就不要搞到第四场，这样子还 OK。你也有时间，他大众也，社员也比较不会觉得尴尬 ，loading 太大，这样了解意思吗？哦，所以。应该是这样子的，我还是主张啊，解行并进，这就是解行并进，因为解跟行就是一般念经、诵经，行呢，研究教理、听闻教法，然后行呢，诵经、禅坐、思维、应对进退，啊，这就是应对进退的一种。我办活动就是一种应对进退啊，好像你们今天在这个什么呢？这个佛陀教育基金会表现的就非常好。不输大人，不输社会人士啊！你们就是大人了。我说不输社会人士啊，啊，也很懂得规矩跟制度跟方法。那这样子有什么意义？像让老年人，让那个老太太、老先生、老师傅们看了就欢喜啊！哦，佛门连居士都能做到这样，你们台湾佛教好，都自发的，啊，又没人逼你。对不对？你这样，你是在帮忙佛法住持跟弘扬啊，对不对？很好的 啊，你说这样子好，你说会影响到你的什么？你说影响到你时间？哎呀，我们时间不是那个什么九修的佛菩萨说分秒都能够用得这么好的，那我们就是用散心来做一点这种住持佛法的功德，那么就会凝聚我内在的智慧跟福报的，所以其实 OK 的。OK 的。
啊，在自己的体能、时间上，只要 cover 得过去，应该是 OK 的。护持台湾燃灯功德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台湾燃灯功德会，划拨账号50323858，50323858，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2-608，012-001-202-608。有关弘扬佛教教义及活动相关之供养僧众、供斋、点灯、慈悲施食、药供、烟供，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举办恭送佛说42章经、佛前大供、点灯、供水、护生及甘露施食，日期11月27日星期日，时间上午8点开始前行，下午2点。恭送药师经，恭请湛山法师主法领众，地点南投分会，南投县草屯镇中正路254-86-5号，洽询电话0492561311，0492561311，南投分会。法会备有免费消灾超荐，请事先报名参加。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弟子规学习班招生，开课日期12月7日起，每周三下午1点至4点，地点南投分会，南投县草屯镇中正路254-86-5号，招生对象小学1年级至6年级学生，报名电话0492561311，0492561311，南投分会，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